年7月29日，现在下午4点20分啊，来到纽约皇后区的森林小丘啊，这里新开了一家日式餐馆，叫做和风。现在拍给大家看一下。好，把门脸给大家拍一下，和风107-09号。我以前来拍过森林小丘啊，这个社区啊非常适合居住啊。和风啊，森林小丘这边是交通也非常方便啊，因为他们现在还没开张啊，里面是合适的装修啊。现在是严老师正在拍摄美食，这个是什么菜呢？起步了。哦，等一下。大家看一下，产品拍摄也非常不容易啊。老板请的是专业的摄影师，做那个专业的高清的菜谱啊，方便大家来点餐的时候，就是一目了然啊，图文并茂，是吧，严老师？对。刚才老板说了，大概是星期四开业啊。刚才说的是周3或者周4，现在初步决定是星期四。那个周4也不演了嘛？你看着吃那个美食图片拍的漂亮，是吧？心情舒畅。对了，看一下，一会儿严老师拍完了，我们就可以享用美食了。哇！老板什么时候正式营业嘛？大概周3或者周4吧。哦，这道菜又是什么嘛？这个是烧鸟。烧鸟，那个呢？那个是炸鸡。炸鸡旁边配的是柠檬啊。你给大家说一下您这地址是怎么来嘛？哪天正式开业？周3或者周4开业。是几号？具体的时间还没有定下来，然后大概可能周3或者周4。就是这个礼拜3、礼拜4。营业时间几点到几点？营业时间周1到周4的话是11点半到10点。然后周末的话会稍微晚一点。我看这个周围社区非常不错，皇后最美的社区。森林小丘附近繁华的商业区。对呀，很全部是那种很古典的建筑。餐馆街，对，这边住的人都很有钱。对，附近。但是所以那你们这个日本餐卖的贵不贵呢？不是很贵，都可能最贵的20多，最便宜的10来块。哦，那还可以啊，这老百姓大家都吃得起啊。一般印象中哇，一说吃日餐，你会觉得好贵，都不敢走进来。它这边的话，主要是做一个日式的居酒屋的一个风格。然后等我们酒牌，因为酒牌大概这1-2个星期就出来了。然后等有酒牌之后。我们主要的还是以酒文化那种日式的酒文化为主。我看这个餐厅，它以前也好像是卖什么呀？这个餐厅你们接手过来？装修回来之后一直都是日餐。日式哦。日式餐。它以前这个店也是卖日餐的。对。哦，你们就延续下来啊。这家店之前我介绍一下，刚才忘了讲，这是侨报的记者是我们的资深。就是个社团。他补充一下，你刚刚那个这个是没有开过的，新装修的没有开过的，对。但装修的那个老板之前是那个连锁店的那个日餐老板。哦，纠正一下，好的。具体介绍一下，这是大家可以稍微改一改。陈明，我们的歌唱家陈老师，对，陈老师。哪边 KTV？ 都忘了。他们的空间还是挺大，你看这种卡座，又开阔，然后呢又有私密性很好，这边就可以坐。哇，这个餐厅一共可以坐多少人啊？大概50来个人吧。哦，不错哈，可以开个小型的 party 了。大家啊，星期3、星期4可能开业啊，具体几点？大家可以过来看一下啊，老板还没有决定。今天是拍产品照啊，我们就来观摩一下。你看现在做生意多难，对吧？金山，你以后开业了要来照顾老板生意哦。对啊，他们这里品种很多啊。对啊，他们有酒牌嘛，你看各种日本酒是吧？洋酒都有。而且这一带全是商业区，非常好。这边都是住的有钱人，我以前来拍过的。等一下，我说一下啊，你看这里不仅可以吃饭，还可以打卡拍照啊，很有氛围啊，感觉自己来了趟日本东京啊。Tokyo 不用买机票，好看好看。这边还有这种小的凳子哈，高脚凳，这适合喝酒啊。像这边一个小酒吧啊，大家看那边还有饮料，各种网红饮料啊，日本饮料啊，日本的气泡水啊，绿茶，
桃子的果汁啊，柠檬的果汁，荔枝的果汁。菜叫什么名字？这个是水瓜，烤水瓜啊，素的啊，素的。好漂亮，人家摆盘好好看呢。在日本，然后做日本餐做了30几年。你是老板？我是股东之一。厉害厉害，都是年轻有为。我知道啊，我认识啊。成名了。其实，在法拉盛不认识成名，没得混了。对啊，这个菜是什么嘛？这块？他还在那个这个是鸡肉串，在那个日本去开演唱会。谢谢。对，对面是陈明老师。哇，这个烤五花肉啊，啊，哎，你们挑好的吃啊。焦香的。是不是？葱嘛。烤五花肉，朋友们。摆呀，摆得漂亮。我觉得这个摆得不漂亮。这个还要改进啊，这个是炸的鸡翅、鸡腿。鸡翅是个什么摆？你告诉我。没有，你要拿那个什么，拿筷子来，我不能拿手。筷子，我肯定要吃的了。不是还有？拿个筷子，我们你看，大家你提建议尽量的。选几个 size 差不多的，不要就是这么一大一小的，对吧？哎，这个好看，像朵花儿一样美丽。日本的樱花鸡腿哈。哦，有咖喱在里面，哇，那好吃。对，它吃起来没那么油腻。老板，那个我给你尝。老板还说叫我们一会儿尝的时候，大家给点建议啊，就是不断的在改进当中嘛。这个呢，有人说像虾球，有人说像鱿鱼烧，有人说是章鱼烧。哎呀，不管怎样都是好吃的。对了，这又来了一道什么？你看调出来了啊！这是秋刀鱼是不是？这叫啥？配了个柠檬，这叫什么鱼啊？小秋刀鱼。对，小秋刀鱼，我就说嘛。哇，又来一个菜，叫做鱿鱼条，这个也是炸的啊，旁边也有蘸酱。大家如果想知道什么味道的话呢，他们可能是礼拜四啊开业啊，大家可以过来。拍完的菜现在就放到吧台这里了，给大家一一展示一下。哇，这个就是秋刀鱼啊，2条，哇，很大呀，差不多比我手掌还要大。旁边配的是柠檬，还有蘸酱啊。秋刀鱼非常有名啊，一个电影就叫做《秋刀鱼》。多春鱼。哦，这个是多春鱼啊。肚子里面有籽的那个。啊，那很好吃啊，吃上口感脆脆的，配的青柠檬啊，然后还有个蘸酱啊。哇，又有个菜，这个是章鱼烧啊。摆出来是完整的一条章鱼的形状啊，是这种日式的照烧酱啊，上面还撒的有芝麻啊，色香味俱全的啊，摆盘也很漂亮啊，很有食欲。